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TL Islanders 的 Lucas。今天呢，我们要比目鱼，看，哇，今天真是下的雪好大呀！天哪！哦，怎么样？大家好，今天风好大呀！看他吃这么多鱼，这牙齿好锋利，还不敢动它的。这种鱼好吃吗？我只吃过一次，一般吧。手好冷啊。好 ，nice。你在干嘛？看一下那个地方，看那个地方的潮怎么样？哎呀，然后这样就太冷了。换一个地方吧。等我那杆收上来，咱们就走。哎，你在拍 ？Hello。 2,000 years later. Yo, what's up, guys? 好，我们现在终于到了我们的下一个目的地了。这边风景不错，然后 Tim 说这边鱼也挺多的。就是今天还是现在冷了一点。我们先去看 Tim 在干嘛。这边怎么样啊？这边怎么样？这边我对，今天就冷了呀。哟，这边的作战方案是什么？哇，你看，好酷啊！这边是我们这边岛上的一个国家公园，这边的就风景挺美的，但是可能相机并没有拍出来那么美丽的场景，但是你用肉眼看还是挺壮观的，尤其是这风了。这边怎么样了？太大了。把这 GoPro 给弄那个水晶球拍点效果。好啊，但是你不要拼命啊！往那边跑就行了，就。决定去沙滩那边稍微走一圈，热啊太阳。对，这边挺香了。对啊，真的是整个天气变化太快了。我们就 Let's go。今天蓝天终于出来了，现在太美了。你怎么样？你这边？这边流好快，好快呀！
加油！哎，有吗？不会又是什么水草线什么的？对，感觉又是水草，要水草真长水草能吃吗？哈哈哈。那我们就继续等着鱼吧。终于 ，Tim 终于来鱼了。不是，有可能没有啊。没事，相信自己，有一小口。相信自己。反正我时刻准备着啊，相机就在这。来了，继续。我来这边看。那有东西在咬，这是肯定的，刚才绝对有东西在咬。好吧。你没刚才听见铃铛响了一下吗？对，我刚才也听到。终于来到了最后一个地方。今天我感觉我们不是来钓鱼，我们是来拍 vlog。你们看，哇，这个水真的很清澈，你看，几乎能看到它这水里面有什么。哇，太美！我觉得这地方，哎 ，Tim， 你之前在这个地方都钓什么鱼啊？钓木鱼和鳟鱼，但鳟鱼现在没有，现在都跑路了。那我们就像之前那样继续等着吧，希望不要有海草啊什么的。后备箱你关一下。现在啊，因为这边可能对啊，这边是只算河了，那边就不是河，所以不一样的。就那边鱼会多一点。哎呀，不知道，看看吧。2 hours later. 好，各位，今天影片就到这里结束了。虽然今天我们只有这一条鱼哦，但我们刚才在另外那边，差不多也做了快有1-2个小时，差不多吧。对，但就是今天可能没什么鱼。因为现在随着那个气候的慢慢改变，这鱼可能都已经游回大海喽。对啊，但是今天的风景还是不错，从早上开始下雪，到现在忘记说了，千万别忘了点赞、订阅，还有小铃铛哦。当然，要是可以分享的话，还是分享一下，谢谢。好，我们就下部影片见喽，拜拜。